到你，却又惊雷起。长夜落日山河灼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，你在缥缈云里花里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，好风好梦好歌好一起。唱歌一曲。归义伯王凯不知处置使大人驾临，延误石某，实为不敬，请大人责罚。啊，归义伯罢了。谢大人宽宥。爵爷平素以同具照面，不露峥嵘也就罢了，何以今日在处置使大人驾前仍行此无礼之举，实在令下官不解。刺史大人，本爵的青铜面具为嘉先祖时太宗皇帝所赐，岂可轻易除去？王爵爷，今本阁代天巡牧，携天子威灵驾幸凉州。凉州将僚上至将军刺史，下至游击巡吏，均准卯到堂聆听训教，督爵爷持卯勿参，这也就罢了。而今又仗贵先祖之幸，及太宗旧迹，强自以同具直面皇帝之实，莫非是有轻慢当今天子之意啊？大人，此话从何说起啊？太宗先皇已是70余载以前的事了，本阁要给你提个醒：当今天子乃是武皇天寿。哎呀，臣万死不敢有轻慢当今天子之意，望处置使大人明察。还不出下面诏，这是岂有此理！是。王爵爷请起，归班。是。王凯滥言狂妄，求大人雅量宽容。哈哈，罢了。是。刺史大人，大将军，我看这3卯就不必再点了吧。谨遵教令。请出上方斩马剑。臣等恭请圣安。圣公安。万岁！万岁！万万岁！卑职等叩见处置使大人。叩见处置使大人。诸位大人免礼。这位对于凉州卫麾下的将领们来说并不陌生吧？牵牛卫大将军李元芳。
此次李大将军奉旨为本阁护从，诸位见过。参见大将军。众位大人，将军免礼。诸位，此次本阁奉圣谕提调凉州，乃为500万两饷银于大漠之中为歹人所劫。为歹人所劫，不是黑天王想，哪里来的歹人如此猖獗，竟敢劫夺朝廷军饷？现已查清，劫夺饷银的乃是黑衣社的歹徒。多年来，黑衣社歹徒假托黑衣天王之名，鱼肉盘剥当地百姓。此次又利用100年一遇的大地洞，在沙漠之中巧定诡计，引诱解运大军，致使500万两饷银被劫，左龙5卫3000将士全部罹难。这个医社没听说过。王爵爷，大人，本阁听闻你的先祖便是黑衣天王王显的部下，可有此事啊？正是，正是。那么，你一定是知道这个黑衣社了。是，王凯曾听先人讲起过一些。这就是了。哦，退堂之后，请你留一下，本阁还有一些事情要向你询问。是。还有一事，本阁要向众位言明：此次饷银被劫，除黑衣社歹徒的外力之外，解运大军当中的内奸，也是此案发生的关键。内奸是谁？而今已经查明，这个隐藏于军中的内奸，便是此次解运大军的统帅左龙5卫将军房哲。爷爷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只是觉得太出乎意料。原来如此。大人说房将军是内奸，有何凭据啊？解运大军罹难后，只有房哲一人幸存，为刺史曾大人救回，并居于府内养伤。然而昨天深夜，他竟私自逃离刺史府，不知去向。本阁知道，凉州卫麾下诸将有很多是房哲的朋友，我要警告诸位，以大义为重。一旦房哲逃至军中，即行扣留，并向本阁禀告，有千言枉法，胆敢私自收留者，视为同党，军法处置，绝不姑息。谨遵军令。数百万两饷银，关乎边河宁定，一树安危，兹事体大，众将僚务当同心戮力，以期尽速侦破此案，消灭逆党，令海内承平。自即日起，军中府中俱为一体，设置专属协同查案，举凡发现可疑之人、可疑之事，立即具告军府之专属，再由专属上呈本阁，勿使歹徒漏网。谨遵军令。退堂。李总管，去吧。是。他在吗？在里面。爵爷，
怎么，爵爷不认识了？我就是前去伯府送信的狄春呐。你是啊，是的，是我。你是这儿的？我是处置使狄大人的管家。爵爷，小的好像曾经说过，如果你知道我是谁，一定会让你后悔一辈子。爵爷，请用茶。啊，老爷。大人。啊，这里不是公堂，爵爷不必多礼，请坐。谢大人。坐吧。请。真想不到啊，爵爷竟是西洋人士。是啊。太宗朝时，嘉先祖协助朝廷平叛，被封为伯爵。因先祖是西洋人的面孔，深感不便，太宗皇帝便赐下了这枚青铜面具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唉，说来惭愧，嘉先祖娶了汉人之女，生下了祖父。祖父也是聘汉女为妻，生下了家父。家父同样是聘汉女为妻，生下了王凯、王强兄弟二人。唉，惭愧的是，家中人均为汉人相貌，只有王凯生来便是西洋人的长相。唯恐惊扰地方，这才将先祖的面罩重新戴上。啊，大人，今日堂上绝非王凯存心不敬，是因相貌怪异，深恐惊吓处置使大人。好了好了，也怪我一时上气，逼迫爵爷揭下面具啊！大人言重了，是王凯无知。不过，本阁一路西来，倒是见了不少的西洋之人呢。啊，远房。正是，在王家堡的黑衣天王庙，在荒山古堡以及洪家堡区，我们都见过西洋武士充任的黑衣圣使。黑衣圣使？怎么，爵爷不知道吗？大人，王凯怎么会知道这些？爵爷能否将所知黑衣社的情形对本阁讲上一讲？怎么，这有什么不便之处吗？那倒没有，只是王凯多年深居简出，对黑衣社实在不甚了解。只是曾听家父说起，黑衣社似乎是由当时黑色玉女军的成员组成的。黑色玉女军？正是。黑衣天王王显便是黑色玉女军的领袖。他死之后，玉女军为朝廷所遣散，于是他们便转入地下活动。这倒是第一次听说。好，爵爷，你继续讲吧。大人，王凯对黑衣社所知也就这么多了。怎么，黑衣社目前的情况，爵爷一点都不知道？确实不知。王凯虽世居凉州，平素却很少与人来往。就算是与刺史曾大人，算上今日，也仅仅见过2面而已，更不要说黑衣社了。也罢，既然爵爷不愿说起，本阁也不便强求。并非王凯不愿说起，确实是对黑衣社不甚了然，请大人明察。好了好了，爵爷不必如此紧张，本阁也就是随口一言而已啊。是，王爵爷，以后闲暇之时便到本阁这里坐坐，也许本阁还要到府上一叙呢。啊，处置使大人光降，寒舍蓬荜生辉，一定叨扰啊。那王凯便告辞了。远方，替我送送爵爷。哎呀，不敢劳动大将军虎家。爵爷，请吧。请。
黑色玉女君。黑色玉女君。大人，怎么样，元芳，有什么感觉吗？欲盖弥彰，他一定没有想到我们会知道这么多。今天打了他一个措手不及，看来您的敲山震虎之计已经起到了作用。他回去以后定会有所动作。元芳，自即日起，命牵牛卫分为3班，严密监视归义伯府，一有风吹草动，立刻禀报。是。你说的很对，他们马上就会行动起来。老爷，二老爷和房将军呢？在东花院呢。王兄，大哥怎么样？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什么预感？方将军，你知道那位出使使大人是谁吗？狄仁杰。是他，狄仁杰，就是那个号称神断的狄仁杰。奇怪的是，他似乎对此次黑衣社的行动了如指掌。今日堂上，他阴一句阳一句，表面听来话好像是对大家说的，其实暗中直指归义伯府。如果我所料不错，就连房将军暗藏伯府之内的事情，他都已经知道了。这怎么可能呢？退堂之后，他特意将我留在二堂，千方百计地想从我口中套知黑衣社的情况。你是怎样回答的？我自然是一番托辞糊弄过去，他也没有过分逼迫。不过有一点可以肯定，他并不相信我说的话。今天还有一件事令我更加吃惊。什么事情？在二堂等候之时，他的管家亲自为我送茶，我一见之下顿时大惊。二弟，你知道那个人是谁？就是前几天来伯府送信被我们擒住的那个狄春。是他。不好，不好啊，大哥，这就是个信号，恐怕姓狄的马上就要对我们下手了。难道狄仁杰真的会是？我就是不明白，他如此做法的真正用意究竟是什么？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不能再等了，必须马上行动起来。你继续解释，我跟上。薇儿姐，小桃，一大早就在忙啊，照顾病人呗。你可真够辛苦的。没什么，应该的嘛。他怎么样？哦，还是昏迷不醒，总说胡话。要是他能早一点苏醒，大漠中小英被劫的真相就能早一天弄清楚。谁说不是呢？可他伤得太重了，服了很多剂药，还是高烧不退。哎呀，真没办法。狄公和李元芳呢？哦，他们呢，一早就出去了。去哪儿了？我也不知道。哦，好像是刺史大人陪着他们。哦。哎呀，坏了！怎么了，小桃？哎呀，我这脑子真是让狗给吃了。昨天先生就对我说药不够了，要我上街去抓药，我怎么一恍惚就给忘了。
你看，就剩下这1包了。这算什么事儿啊？我给你看着病人，你去抓药不就行了？哎，是啊，薇儿姐，你真好。去吧。薇儿姐，是狄春啊。哎，薇儿姐，小桃呢？哦，上街买药去了。他让我帮着照顾一下病人。哦，刚刚我听到房中有人说话。什么？这间房子？是啊。啊，可能是我在自言自语吧。啊，是这样，那你先忙，我先走了。好。不，我来找人的。找人？你可知道这是什么去处？这里是青楼，也叫做妓院。什么是妓院？你找谁呀？哦，就是刚刚进去那个穿斗篷的人。哎，大爷，我知道，一定是他老婆雇来的跟班，来查你主人的行踪，回去好向他老婆报告。对不对？对对。你这小厮不知好歹！你干什么？看出这等缺德之事，干嘛亲我耳朵呀？这不是坏我们青楼的生意吗？给我滚！哎，快滚！你知道没有？再不走，可是出来揍你一顿！是你。张焕哥哥，你在做什么？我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你自己偷偷跑出来下馆子，对不对？哎，对对对，哎对。你放心吧，我不会告诉狄春哥哥和李朗哥哥。那就多谢了。哎，小桃，你在这儿做什么？哦，我来抓药啊。哦，好了，你快回去吧。病人还等着吃药呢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哎。你来了。天王，我来了。你知道吗？廖文清没有死。啊？他没死？他现在处于昏迷之中，一旦他醒来说话，事情就有暴露的危险。天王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必须要解决他。好，我立刻去安排。这件事自有人会去做，你只需要做好自己的事情就够了。是。是。我已接到镇卫圣骑士的传信，死亡之神现正运往黑暗之山的途中。此事你们做的还算妥帖。这都是属下应尽之责。死亡之神关乎全局，更关乎着黑衣社的存亡续断。而今，下一步地狱行动马上就要展开。
你立即传我口谕，召集在凉州的所有圣骑士，共同谋划此事，绝不能出现任何疏虞。是，属下明白。廖文清之事，你已犯下不可饶恕的错误，但念在多年来你对黑衣社忠心耿耿的份上，便不予追究了。然而绝不能再有下一次，否则黑衣社最严酷的刑罚便会用在你的身上。是，景天王放心，绝不会再有下一次了。王凯和房哲怎么样了？他们按照天王的部署，一步一步向前走，没有丝毫疑虑。天王此计，真是绝妙之极呀！下面一步是整个计划的关键，也是地狱行动的命脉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是，我们今夜就出发。切不可露出丝毫马脚。请天王放心，属下定当竭尽全力。大人一会儿大人来了以后，你要把驿站发生的事情详详细细的向大人禀报啊，不要有任何的疏漏，听见吗？总太，好，恩师，学生已经向负责天陀商人温病一事的长史和商曹核实过，那些商人发病时就住在这家同阳驿站之中。叩见得了。诸位请起。本阁今日前来勘察现场，一切礼数从简。李长史，你是何时接到报案？当时的情形又是怎么样的？回大人的话，卑职是昨天清晨接到报案，说是住在同阳驿站中的天陀客商感染了一种怪病，1日之内便有8人死去。哪位是本店的老板？小的便是。引本阁进去看看。大人请。大人。大人，那些天陀商就住在这间上房之中。他们是何时入住的？是前天早晨进店。他们来的时候带了什么货物没有？有3、4辆马车，都用扇布围裹，不知里面装的是什么东西。店家，他们住下以后有什么奇怪的举动吗？哎呦，可说的呢，您算是问着了。这些天陀人自打进店以后就神神秘秘的，不知道在忙些什么。怎么讲？他们进店的时候是小的接待的他们。哎呦，二位来得早啊！要住店？要一间商房。好嘞。老板，我们的货物贵重之极，你的后院可以停放吗？没问题，您放心。有一点，老板，我们的货物放进去之后，后院必须上锁，钥匙交给我等保管。这怎么能行呢？那其他客人的货物怎么办呢？这些够了吗？够了。几位客官怎么样？这儿还满意吧？可以。老板，这里哪里能买到鲜血？
鲜老板血。，你不要误会，我们的意思是猪血、牛血、羊血，并不是人血。啊，是，我知道。这儿也没有卖人血的地方。哎，客官，您要鲜血做什么？我们的客户要喝。老板，你就尽量帮我们打听一下吧。好，我试试看吧。从那以后，他们每天都要1大桶牛血。大人，真是太奇怪了。店家，哎，你是说他们的货物每天都要喝鲜血？大人，这可不是我说的，是那个叫贾瓦的天驼人说的。你见过那些货物吗？你从没见过。后院的钥匙都在他们手里，任何人都不让进去。对了，刺史大人，这些天驼客商您都曾经见过？我见过，正是，就是那几个到北关城楼见您，要出关的天驼人。哦，是他们。怎么，曾太，你见过他们？是的，闭关封道后，这些人要求提前出关，被学生拒绝了。这些天驼商人带着要喝鲜血的货物住进殿中，又急迫的要出城去，这里面有什么玄机呢？老板，那些货物的外观是什么样的？马车是平板的，里面的货物不高，从外面看有棱子和缝隙，好像是个大木笼子。你是说，马车上放着大木笼子？好像是。背过的东西是不是土黄色的扇布？对，您是怎么知道的？那种扇布的颜色在咱这地方很少见。大人，这与我在归义伯府后园见到的一模一样。哦，店家，带我到后院去看看。大人，您请。这后院为何上锁呀？不瞒大人说啊，自从官家说这些天驼人得的是瘟疫呀，小店儿就再也没有来过客人。这小的想来啊，他们那些奇怪的货物就锁在后院中，谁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这万一要带着瘟病，那小的全家人的性命就完了。这才让伙计啊把后院给锁上了。大人，怎么了，远方？您看，这与您在死亡现场以及卑职在伯府后园马车上发现的一模一样。看起来，那些杀人于无形的神秘之物，就是天驼商人用马车带进凉州城的。而王强自荒山古堡回到城中的目的，就是要进行交易，要从他们的手中将神秘之物买走。这一点可以肯定，和王强交易的就是那些天驼商人啊！恩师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白白的将最重要的线索放出城去了。大人，好了，不要再解释了。本州三令五申，绝不可私自纵放商旅出城。可你身为长史，竟充耳不闻。好了，现在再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是。哦，李长史。
你们在接到瘟疫的报案之后是如何处置的？接报案后，卑职先命商曹率仵作前去查看。商曹回报，尸体上脓血横流，死者很有可能感染了瘟疫。卑职不放心，便又亲率司马商曹和仵作赶来现场勘查。眼看尸身之下，发现那些天驼商人的尸体上有很多伤口，皮繁肉烂，污血黄脓，臭不可闻。我们商议后，害怕是瘟疫之属，这才决定将他们放出城去掩埋尸身。自作主张。是，卑职粗疏。哦，店家啊，小的在。你们又是何时发现他们感染瘟病的？是昨日凌晨左右。那么在这之前还发生过什么事吗？回大人，此事确实让小的感到有些奇怪。前天夜里啊，客栈中来了个穿黑斗篷的人，找那几位天驼商人。待此人走后，天驼商人便忙活起来。约莫过了1个时辰，这些人赶着马车，带着货物离开了小店。哦，他们离开了。正是，没成想到了深夜寅时。是谁呀？天驼商队，快开门！哎，来了来了！啊！哎呀，你怎么这么半天才开门啊？来，把他们抬进去。哎，动手！来，动手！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他们得了热病，浑身流脓，快把房间门打开。那走的时候还好好的，现在怎么？你怎么如此骡躁，还不快把房间门打开？哎，就这么着，小的打开了房门，那些人将染病的天驼人抬了进去。凌晨时分，有个随从告诉小的，天驼人都死了，可能得的是瘟病，要我们赶快禀报地方。小的无奈之下，禀告了坊正和里长。老板，那些天驼商人来的时候有没有带汉人随从？我也是觉得这事儿有点奇怪。他们来的时候就只有那几个天驼商人，可到了早晨，突然多出了4个随从。我问他们是打哪儿来的，他们告诉小的是住在别的客栈中，听到消息以后才赶到这儿来的。那些抬他们回来的随从，你以前见过吗？从没有见过。明白了，大人。卑职在城门口看到的那4个汉人随从，肯定是黑衣社的人。他们定然使用了一种什么方法，将那神秘之物藏在了运载天驼商人尸身的马车上，带出了凉州。我想，事情的经过应该是这样的：天驼商人接到黑衣社传信，于当日午夜在城中某处进行交易。当交易完成后，王强等人突施杀手，将天驼商人杀死，而后带着神秘之物回到了归义伯府，与王凯商议。而就在此时，你夜探伯府，发现了这些马车。待他们商议完后，便在伯府中将神秘之物放进了装天驼人尸身的马车之中。回到客店后，谎称天驼商人得了瘟病，要店老板报案。果然，官家在不查之下将他们放出城去。好一个滴水不漏的计划！真想不到，闭关封道多日，就因为下属畏惧承担责任，粗疏不查，竟将最重要的线索放出城去。学生真是羞惭万分呐！好了，你也不要自责了，他们如此处置也不能完全算错，只是歹人用心良深，早已策划周详，将其等诱入构中。谢大人宽宥。而今凉州情势错综复杂，日后尔等行事要谨慎小心，切不可再令歹人有可乘之机。谨遵大人教诲。是，看起来我们的判断丝毫不差。
社旗帜不小啊！劫夺项银不过是一个大计划中的小步骤，接下来的事情会更加凶险。这个神秘之物究竟是什么？金陵黑衣社的歹徒在如此紧张的局势下，甘冒其险，将其带出城去。那些鲜血、红色的粪便，到底说明了什么呢？大人，那些马车是昨天晌午出城，算起来还不到1天的时间。卑职想来，他们携带着尸体和那些神秘之物，肯定不会走得太快。追吧！记住，不可打草惊蛇。大人放心。二弟，怎么样？大哥，方兄，有消息吗？啊，已经搞清楚了，我们今夜就出发。而今闭关索道，我们怎么才能出城呢？哎，大哥不知，处置使大令已下，凉州全面开放。哦，太好了！二弟，火速召集外面的弟兄到府内集结，今夜有事动身。好。翠红院，正是。卑职随后跟了进去，却被老鸨轰出来。卑职无奈，只得退到门外等候。大约过了半个时辰，王强从里面出来，又回到了伯府之中。翠红院。哦，那是一座很大的青楼，似乎在凉州城中很有名气。还有什么人和王强在一起吗？没有了。哦，我碰见了小桃。小桃？正是，他是去给病人买药的。哦，是我叫他去的。哦，别的就没什么了。好，张环呐，你们做得非常好，还要继续监视啊。是。翠红院，王强到青楼去做什么呢？请记得订阅频道，请记得在影片下方帮我们留言、按赞、分享。